今天呢，又要讲到兰花的浇水。兰花浇水呢，其实并没有一个什么很大的讲究、很深的学问啊。但是呢，很多的新手兰友通常在兰花浇水上呢，就犯了一些错误，导致呢，该长苗的时候兰苗不长，形成浆苗；该孕蕾的时候花芽形不成，而且是兰叶旺长啊；该开花的时候呢，花期不长，花香不正。那么怎么去解决这些问题呢？其实这三个问题是可以同时解决的，只要你掌握了浇水的技巧。当然了，我们前提条件还是之前经常提到的，养兰的呢，第一个环境一定要通风，第二个呢就是说植料一定要疏松透气啊，保湿利水，要达到这样的一个必备的条件，我们再来谈浇水，否则的话你任何浇水技巧都没有意义。我们把兰花浇水分为三种，第一种的大水，什么的大水呢？就是这个兰花盆，无论你怎么浇水，你就开大口啊，或者是宽这种水瓶、水壶啊，直接浇，浇到这个兰花盆底的孔和腰孔和底孔呢，哗哗哗的流出清水为止，这呢是大水啊。第二个呢是小水，小水呢就是说轻轻的浇一下，大概花盆的上三分之一或者是四分之一左右淋湿啊，下面呢就没有浇到，也就是俗称的半截水吧，这是小水。第三个呢是微水，微水就是说喷雾了啊，不浇就直接呢在叶片上去喷一下，这叫微水。三种水你掌握好了，兰苗生长不会僵化，不会那个停滞，花芽孕蕾呢也不会出现问题，开花的时候花期可以更长啊，花香可以更好。大水你记住啊，大水是促苗的，在兰花春夏季节生长旺季的时候，我们浇水一定要浇大水啊。大水呢可以让这个兰苗、新苗呢快速的成长，因为新苗的最怕就是浆苗，一浆住的话这个苗基本上就废掉了啊。等你以后就算你把它救治回来以后，它在长大的时候也会出现各种问题啊。一气呵成的兰苗才是最健壮的，大水促苗，在春夏生长旺季一定要浇大水。春兰和蕙兰呢在八月初，也就是通常来说就是八月七八号立秋左右吧，它会孕育花芽的那个时候，这个时候呢我们就需要小水，也就是我们以前讲过的控水。这个时候你没有必要去浇大水啊，你浇一个浅浅的半截水啊，让它满足一个最基本的水分需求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呢可以刺激它萌发花芽啊，就也就是说半截水呢可以稍微抑制一下兰苗的生长过旺，然后呢把这个养分呢转化为生殖生长的能量，让它孕育花芽，这种小水孕蕾。微水护花，在开花的季节，就是春节到三月份这段时间，当然浇水也是需要浇的。在通常的这个浇水情况下，因为这段时间兰花生长并不是很旺盛，需水量并不是很大，所以我们的浇水频率肯定是会延长。兰叶呢它需要滋润了，这个时候我们就用微水来护花。因为在开花的时候，如果你浇水太大的话，花期呢会缩短，花香呢会变淡啊，淡化花香，花期变短。我们用微水护花，就是清晨在有阳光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轻轻的给，就算这个兰花开花开出来了，我们也可以给它喷一下。一方面呢可以清洁花瓣、花朵上的灰尘，另一方面可以满足兰株呢最基本的水分需求，让这个花香呢会散发的更好一点，花期也会更长一点啊。这三种水只要新手兰友他掌握了大水、小水、微水三种水，那么兰花浇水就不是问题了。